腾讯有你音乐榜最新一期周深探游了，破多项记录，成为有你榜史上第一首九连冠歌曲。网友都到这一步了，不拿个十连冠的。微博上最近有一个内娱清唱天花板的话题，这个话题热搜阅读量已经超过2亿了。周深以绝对高票数位列实时榜断层第一名，网友还得是周深。实力歌手从来不怕清唱，周深开唱的瞬间便能吸引了听众的耳朵，那种具有魔力的声音仿佛带我们进入了少年的世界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看看周深那些高能清唱现场吧。纷纷旧故里草木深，我听闻你始终一个人，斑驳的城门盘踞着老树根，缘分落地生根是我们。周深、刘宇宁清唱《因为爱情》，一开口就把我听醉了。因为爱情不会轻易悲伤，所以我们还是幸福的模样。哎，因为爱情简单的生长，依然还有人在那里游荡。人来人为毕业生献声《亲爱的旅人》，温暖治愈，差点就陷进去了。会有孤独，会有悲伤，也会有无尽的希望。旅人这一程会短暂却又漫长，而一样想你是你在天边，想你是你在眼前，想你是你在脑海。之前在节目里张口就来的传奇清唱，在溶洞的奇妙声场下，周深的歌声愈发动听，余音袅袅。相信我们今生有缘，今生的爱情故事不会在改变，你愿用这一生等你发现，我一直在你身旁从未走远。周深当评委也被要求唱大鱼，尾巴一开口惊艳四起。环节清唱《愿得一心人》，再简陋的设备也拦不住周深的仙音。我覆雪半生，直到与你相认，看尽风浮沉沉，细数尘尘幻幻，一花温暖能否愈合你余生。身被主持人点名唱《青藏高原》，就算是清唱也稳如 CD。就是青藏高原。周深舞台宠粉即兴清唱《光亮》，戏腔出来时，让人瞬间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没有任何修音，却十分的惊艳。我听穿林大野山，
在唱功和设备确实没有啥关系啊。在清唱上，你永远可以相信周深，这大概就是被天使吻过的嗓子吧。行走的 CD 可不是白给的。好了，我们明天见。落在我掌心，轻轻在掌中坚定，泪迹也不能相信，此生不知吧我我只分。